自驾游修车不给钱，只能在修理厂当厨师还债了。8点半了，还挺忙的，还在修车，他们还没吃晚饭。那你预计还要这个整多久？我可以做吗？现在？可以，这个快。回去做啥？做饭。可以做了，我们都在这吃啊。我本来想蹭顿饭，结果老板在那修车，没时间做。我准备给他们露一手，看看都有啥啊？这个做一个汤，红烧肉白菜汤，炒个鸡蛋，炒个蒜苔，行，没问题，开整。看看我冰箱里的食材啊，正好在成都买的酒，请他们喝了吧。拿一个沙丁鱼的罐头吧，白菜炖红烧肉，我出3个菜，他出3个菜，是吧？可以。洗一下菜啊，没人给我拍，我就简单拍点视频素材，省得没有东西做视频。但是菜我会好好洗的啊，就这样。它只有一个炉灶，咱们先做一个汤菜啊，然后做完了之后到这里，然后等一会儿吃的时候一热就行了，然后再做3个炒菜，油焖尖椒。没有人给我拍，太痛苦了，只能自己拍。那发生一个好玩的事儿。12点了，这俩人不知道干啥去了，饭做好在那放着。我说等一会儿吃饭叫我，结果俩人没了。我刚才出去溜达一圈也没在外边。哎，现在外面已经零下5度了，车里22度，我又把久违的柴暖给打开了。我可能会拍视频，你们别介意。没事，不存在。那个什么东西要激荡。忘跟大家说了哈，我在这住一宿的原因是因为我的那个配件要明天才能到，晚上从成都发过来，所以我只能在这住，等这个配件。晚上跟他们蹭一顿。我打开一边气哈，然后呢，我要把热水烧上洗漱。今天还挺有意思，我今天做菜还可以。刚才忘说了，那2个师傅呢，出去救援去了，12点半才回来。晚安。